Hello， 我是阿斌，那非常开心你点进来这个影片啊。我常说一句话啊，做公益啊，不用出太多钱，出太多力，我们从支持开始。那我相信啊，很多人还不知道善根365每年都有举办音乐节计划。简单说，这个活动意义啊，他们就是不挑选学生，然后不以比赛为目的。去年我在参加这个活动的时候，我真的是非常的震撼。然后我看到他们登台的那一刻，我真的起鸡皮疙瘩。也是希望大家今年可以参加这个活动，会在今年的4月18日礼拜六，会在台北市政府的亲子剧场。那当然了，我觉得今年最酷的还有一件事情是，我觉得活动单位有用一个小小的互动，我觉得蛮棒，就是大家一起来陪孩子唱。录制之前啊，请大家注意一下，就是要准备些什么？两个，一只手机，另外一只手机或电脑就是要播放钢琴的伴奏。那这一支啊，就是录你自己唱歌的样子，然后录的时候就是用横的。那如果你今天是一个音痴，如果你也担心说哦怎么办我上镜不好看啊，也不用担心，诚意最重要。所以我们今天就唱出我们对他们的支持。右边这个影片啊，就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它前面这边它会有一个交唱，有没有？然后按到中间的时候，它就有一个文字的介绍，然后介绍完之后它很贴心，就是会有倒数321 321。好，那我知道，如果节奏感不好的话，你可能321就唱，不用，他321的时候就会噔。告诉你一个神秘的地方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所以啊，在唱之前啊，给大家先知道说怎么去录制，它其实不会很难。告诉你一个神秘的地方。一个孩子们的快乐天堂，像人间一样的毛毛扰扰，有哭有笑，当然也会有悲伤，我们拥有同样的阳光。好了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啊？如果你用手机录影的话，你也不用传到电脑，你就可以直接用手机来上传。那在你上传之前，要记得要注册会员哦。那注册会员也很简单，就是你按下去之后，它有跟脸书有一个绑定，马上登录就看到这个页面。然后它其实就是有四个要输入，然后输入完之后就是最后一个选择档案，选择完之后就按送出投稿。好，那影片啊虽然有点大，所以它上传速度会慢一点点。那只要看到就是你已完成，然后陪孩子唱歌这个投稿的讯息的话，就表示你已经完成报名喽。最后，你喜欢这个影片，支持这个活动的话，就是请你分享给你周遭的朋友，请他们踊跃的参加，支持这些小朋友们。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。